每次起床，不论你有没有口干，我建议一定要喝一点水。我怕尿多，我不敢再喝，不行，要喝。你没有喝的话，你回流到心脏的水分会不够，你的颈动脉会狭窄，容易心肌梗塞。早上睡到快天亮的时候，常常会口干舌燥，会容易咳嗽，那个就是肺气吸不到水分，养分不够。所以我们人一定要，不论你在什么时间，不用说一下喝很多，就一定要喝一点。啊，你最少50cc、100cc 也没关系，晚上不要喝多。你起来只要有起来尿尿，你就喝一点。